这个榴莲是我给爸爸买的，这个榴莲是我给妈妈买的，这个榴莲是我给姐姐买的，这个榴莲，哎，我给自己买的榴莲怎么不见了？到底是谁偷吃了我的榴莲？不行不行，我得赶快去找一找。我买的榴莲少了一个，你们3个快说是谁偷吃的？乔治，我大黄牛可没有偷吃。乔治，我大狗狗也没有偷吃。乔治，更不是我大老虎偷吃的。好呀，你们竟然都不承认，那你们赶快张开嘴巴让我看看。啊，你看吧，我吃的是棒棒糖。啊，你看吧，我吃的是西瓜。哎，大老虎，你怎么不张嘴给我看呀？那个，我牙疼，不想张嘴。哼，不想张嘴就是有问题，我的榴莲肯定是你偷吃的，赶快张嘴，赶快张嘴。哎呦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，你的榴莲就是我吃的，这也太臭了，还给你还不行吗？